欢迎收看金融曼哈顿节目。好，那么今天指数还是拉回哈，那昨天拉回之后呢，今天顺势再拉回一些。好，我们看到今天呢，那因为开低，今天一整天都在盘下震荡。好，所以呢，指数今天再拉回一点是预期之间合理的事。好，那所以今天下跌43点，10707点。好，那我想这个阶段呢，其实上去以后呢会震荡一下，那震荡之后呢还会再往上，所以大致维持在一个小的箱型之内哈，这个其实没有太大的影响。但最重要的就是说呢，其实你就把该买的股票买好，然后该压的股票压好。那其实指数上来一点或下去一点，对你并不会有太多影响，好，因为你知道该创新高的还是要创新高。那你只要买好压好，那么其实该大赚的时候，你都可以马上赚大钱。好，所以我才说最重要就是在个股啊，最重要就是个股嘛。那尤其个股本来就是可以让你赚大钱的，好，尤其现在呢，你就是要把空间大的股票，那么要一路喷出的股票把它锁定起来。好，所以我才会说指数涨一点或跌一点，它其实不是真的有这么重要。好，因为就这个箱型的区间上下震荡一下。好，但最重要就是你就把股票把它锁定好，那该买的要买，好，该压的要压。那你如果做到这样的话，跟我们一起来，好，你就会发现那其实你就没有多久时间，你就可以赚到相当大的一笔钱，而且还在持续在创新高。好，所以大家都看到今天其实是不是又创新高了。来，我们来看今天118块，今天续创新高。所以你看其实真的是没有多久，但是从76块钱到118块钱，那已经高达42块钱了。也就是说呢，你100万已经可以大赚55万了。好，所以一波呢你可以赚得非常的多又非常的快，而且呢任何时间你都买得到，那你要多少都有。所以我才说你只要把该买的买，把该压的压好，那你只要做到这些，你会发现你其实赚大钱其实还蛮容易的啊，而且你后面还有更多可以赚的呢。所以我才说一定要把握嘛，一定要全力把握。那这其实就是我常在讲的观念嘛，对，常在说啊。那我常跟你说你就是把要喷出的股票锁定好，然后一路大赚。那你会看到我跟你讲的都是从头到尾很完整的过程哦，都从头到尾哦。在一开始可能还没有人知道的时候，或者还没有这么热的时候，我就先跟你说。那我带你进去买之后，该买的时候会买，那该压的时候会压。你该加码的时候，我会告诉你一定要加码。好，你问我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就是要这样做，你才会把整段都把它赚下来。那你知道赚到一大段赚下来之后，你那个效应绝对是远远超过你买一大堆的股票。而且你也不用真的有很多的动作，你也不用非常忙啊，你就在很轻松的状况之下就可以直接赚一大段。那整个逻辑我都讲得非常清楚，所以呢，该上去的，该创新高的，该大涨的，还要持续创新高，它就是会一路上啊。因为股票它就是要反映后面的东西嘛，它本来就是要反映嘛，后面营收跟获利都要大好，股价要怎么走？当然要飙涨嘛。那还有一个合理的目标，一定会有合理的目标嘛。那这目标相差108000里的时候，我就跟你说它就是会喷出，它就是会越涨越高，越涨越高，然后持续往上，然后你可以赚一大段。所以我说你用这个方式直接来锁定哦，而且你真的还不是只有一次进场的机会而已哦，你好几次都可以上车哦，而且都可以赚很多。那严格说起来应该说你任何时间买的都赚钱啊，对，全部都赚钱啊，不管你在哪一天哪一个时间点下去买，全部都赚钱。而且你买越多你就可以赚越多，你还不止一次哦，你不止一次可以上车哦，你有好几次可以一起来赚大钱。所以我为什么每天跟你说，我为什么每天都讲，我为什么跟你讲得很清楚，那从大家还不是很清楚的时候我就跟你说反正你一定要把握，那这一定上去绝对是很大段，一定是很大段啊。那其实你真的好几次可以上车哦，所以呢55%现在续创新高。那么你只要轻轻松松用100万来操作的人，你就可以大赚55万了。那么也不用很久的时间哦，而且更重要的是有量有价，你是绝对买得到赚得到，你一定都可以赚在口袋里。所以我才说最好就是让所有的人一起来赚大钱。所以我们要恭喜所有来看的人，或者是呢所有看节目的人，或跟我们一起操作的朋友，你都可以恭喜假赚的人，你都可以一起赚大钱，而且是赚非常的多，那么还在创新高。所以我就跟你讲嘛，你有好几次的机会。那我一开始从这边就是公开说了，全部公开说，所以我带你买是在这个位置，不是上来以后。那我常讲一档股票很大一段的时候，你一定要知道，你一定要把它锁定起来，
那锁定起来的话，你其实你可以用最简单的方式直接赚大钱，而且会看到一个大数字。所以其实你知道做股票，其实很多人呢有时候短进短出，短进短出它不是一定不好，但是你不会看到大数字。你能不能够把你的100变200，200变400，你就是要有大的数字嘛。那大的数字里面你要赚大的是一笔让你自己很有感觉的钱哦，而不是那种小钱哦。那所以我替你找的股票都是它的空间够大，而且会很快就到的，所以你很快就会看到一笔数字。你会看到是你100万资金的人，你随便就是50-60万，随便就赚50-60，然后你资金更大一点你就赚更多，那你就上百万赚。所以我说那个很重要嘛，而且你不是只有一次的买点而已哦，你好几次可以上车。所以你说你是不是要赚多少就有多少，你一定是这样吗？因为我跟你讲的时候是还没有喷出的时候，才在这里而已，我在这里带你下去买，而且就公开讲，然后我跟你说你全程要锁定好，那一档股票它大涨一倍你就不要客气，就赚那一倍，如果要涨两倍你就赚那两倍，就算给你头尾都去掉一点点也没有关系，你还是会赚大钱。所以你该买要买，该压要压，该加码要加码，然后你一档股票就可以直接赚大，就可以赚大钱。好，所以呢公开讲的时候还没有喷出去，就是这么低的位置哦，真的就这么低的位置哦，全部公开操作。然后洗盘的时候我也告诉你它会把你洗出去，但是一定要跟好，因为你跟好你在这里的时候你是会赚更多，你会赚得更大，因为你该买的时候买，该压时候压，该加码时候加码，那你都知道你什么时候可以加码，你什么时候可以赚最多，你什么时候可以呢在一档股票上面越赚越多，所以你有好几次你可以进场的机会，好几次上车的机会，然后一路喷出，然后一路上去之后越走越高，对，越走越高，从70几到80几，然后80几到90几，然后再上100块钱，然后再持续往上，然后到110几块钱，然后一路创新高，到今天持续创新高，今天持续创新高啊，但其实没有每天涨停，但是也涨不停啊，所以我才说全部都公开讲的嘛，全部公开说啊，那这个用意很清楚嘛，就是我讲的啊，因为你把一档股票锁定之后，然后直接就赚那一大段，这其实是最好的方式，这其实对你是最有利的，因为最后你会看到的就是你的100万会变成200万等等，你会看到就是这样的观念哦，这个对你才最好哦，尤其你手上有资金你更要这么做，你更要这么做啊，如果你手上有资金的人你一定要这样做啊，因为你会不会赢其实就看你会不会这样做啊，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你只要有赚到这种其他你都可以搞定，你全部都搞定啊，你只要有赚到这种大条的你其他还有什么不能搞定，你一定是赢的啊，你整个加起来你绝对赢啊，你怎么样都是赢嘛，所以我为什么每天公开讲就这个道理嘛，真的每天讲啊，真的每天公开跟你说啊，那一开始我就告诉你，那这是法人估120万人的时候，那一个月的获利就会很高了齁，那其实你用这个获利和单季的获利来看，股价只有70几，这就一定要喷出了，单单是这样就要喷出哦，更何况人数已经突破150，那这游戏跟其他游戏是不一样的齁，那真的不太一样，所以他会在韩国刷新那么多的新的记录，甚至于是全世界那么第一个突破1美金销售的一个游戏。那为什么他能够刷新全球的记录，甚至包括在南韩刷新这么多新游戏的记录，就是因为他完全不一样。所以我说你看懂的人你就会全力把握之后直接大赚，那每一档都很好赚，真的一档你锁定起来就可以赚大钱，而且你要多少都有，所以其实很多人在里面是他可以几百张买，几百张随便你买啊，因为你怎么买都没有问题啊，你绝对可以买够啊，你要多少你想赚多少你全部都可以，你全部都可以做到，除非是你不想赚钱如果你想要赚大钱的，你上百张买绝对没问题啊，一定没有问题啊，因为他每天的成交量都绝对够你在里面要多少就有多少，你想赚多少都有，那最重要就是我讲的嘛，你只要跟上来你就可以直接这样子一路赚上来，你就可以直接一路大赚，就可以一路往上面越赚越多，然后一路创新高。好，那么人数是一路往上面在刷新，所以一旦爆发的时候这出来营收会非常的可观，所以我才说你一定要把握好，因为还没有正式开始人数已经逼近251万人，而且这还是那么在之前公告的数字，那现在数字还在持续累积之中，所以我们静待后面公告的时候数字就会更强，所以呢那么距离上线的时间也越来越近了，所以基本上也没有低点了，就是一路创新高，所以他就一路创新高嘛，对，就一路往上嘛，震荡一下之后又往上嘛，然后一路创新高，
那它没有每天涨停，但是就涨不停，所以你也一路赚不停，然后一路越赚越多。那么今天再刷新新高，118创新高。所以你看这一小段时间里面，你跟我一起，你就直接大赚42块钱，那是55%哦，而且还在创新高，数字还在增加。所以这是不是一个赚大钱的方法？你觉得是不是？这明明就是嘛，而且可以赚最多啊。所以我才说锁定起来就是这样操作啊，你标股就是要这样锁定啊，真的，你标股你就是要这样锁定啊，而且你要跟着会做标股的人，好，可以让你呢越赚越多，一大段一大段赚不完的人，那你自然就搞定啦，因为你当然就可以要多少就有多少嘛，对不对？你明明就有好几次可以上车的机会，你任何一次上车随便都赚大钱，你要买越多就赚你越多，你手上资金越多的你也可以赚越多，因为你资金多就可以买大啊，你可以随便你买啊，你随便你买，你要赚几百万都很容易啊，那是不是一次搞定？而且更重要的是你买到是最强一路往上面持续在走多每天在创新高的股票，那是最好的啊，因为它不会每天涨停但就涨不停，那这样的话其实你看你一笔资金下去这个报酬率多高，对不对？非常好啊，而且你要多少都有啊，然后游戏正准备要开始，现在倒数计时之中了，所以正准备要开始哦，那所以后面还会更强哦，所以一定要把握好。所以我们锁定标股的方式其实是真的可以让你赚大钱，就跟别人不一样，跟别人完全不一样，而且一大段一大段都可以大赚。来，我们看这个，这一次就是72%了，一次就72%。那50块到86块钱，36块钱，那也是有量有价，每个人都可以赚的。所以100万直接就可以大赚72万嘛，100万就赚72万啊。那重点是我是不是昨天才跟你说，那这个一大段一大段其实你都可以赚，那我才说这种股票它涨不完的，它真的涨不完，它一大段一大段哦，一波一波往上哦，每一波都会走得很强，那会一路走到目标价，那这目标价现在还距离很远，所以涨完一大段之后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已经到尾声了，随时准备要喷出还要再涨，这是我昨天特别跟大家说的。那我说为什么我要跟你讲，因为它还没有涨的时候我就先告诉你，其实每一次我都是在还没有涨的时候，还没有喷出的时候就先跟你说，那其实就可以让你有很充分的时间可以赚大钱。那我昨天跟你说要涨了，那我们来看今天哦，今天是不是就开高走高之后然后就一路上好。那么今天亮灯涨停，那第一季就启动千场了，那千场的话单单是千场的千场补助就已经多5块钱 EPS， 那因为那块地是非常非常强的，那是在扬州厂已经好非常久的一个非常好的一块地，那么单单是从政府给他的补贴就已经 EPS 多5块，还不包括里面的增值利益哦。那迁厂以后的产能都会增加出来，前段增加后段也会增加，正式会扩厂，然后呢车用又大成长，因为现在新增加出来的是门槛最高的领域，是门槛最高的。那门槛最高是什么意思？就表示你拿到订单之后你可以吃好几年，别人都不容易这么容易进来，所以本业业外全部大成长，全部都是一并爆发，所以后面大好。所以我昨天跟你说它要涨嘛，那你看今天是不是就涨？所以重点是我每一次都是涨之前就跟你说，然后带你一大段一大段一大段直接赚，所以才有你一次就可以赚70几%，你一次就可以赚70几%。因为这档股票你如果从头到尾，你是我们的一路忠实的观众朋友，你一定知道单单这一档股票就已经赚翻了，那还不是那一次70几而已哦，这一波一波每一波都赚非常多，所以我才跟你说你一定要把握嘛，你要赚大钱就是这样赚，然后尤其你有资金的朋友你更要这么做，有资金的朋友真的更要这样做，就锁定好股票，锁定有爆发力的股票，别人还不知道里面的细节，别人还不知道空间有多大，在别人还不知道的时候你锁定起来，然后一大段做，然后你可以跟着我们的指令一起做，你会发现都变很简单，就没有很复杂啊，你不需要买到一大堆股票啊，你也不用赚那一点点啊，你要赚就直接赚大的，我们就锁定标股，我们就锁定有爆发力的股票，就锁定后面有一大段空间的，合理就要涨50%，要涨1倍，要涨2倍的股票，我们就锁定起来，然后我们一起来赚大钱，然后有量有价大家都可以一起赚大钱的，这就是很重要的嘛，而且这是对你帮助最大的、啊、因为你的效应会发生的非常大、哦、资金大一点的朋友你会发现这样操作的话你看到的数字都会是几百万哦，这个是很漂亮的数字、啊、所以我才说还没有跟上的一定要把握，我们就是全面锁定有爆发力的股票、哦、标股你一定要跟好，你要一档一档做。那我们看这个，这个其实是非常特别的，因为这需要认证，所以这全世界来说这是特许的行业，所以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进来，
那么门槛又特别高，因为在这高阶的智能痕迹这一块是门槛很高哦，这门槛非常高。那重点是它已经打入大陆哈，那因为大陆这一块是全面完成建设，在2020年之前，一共有58个城市要全面完成所有销售点的建设，所以你就可以想而知，在2020年前面，单单这58个城市里面的大大小小的超市，这里面有多少的市场？这里面全部都要完成建设，所以潜在的市场就非常非常的强。那目前预估可以算出来的市场就已经到200亿的人民币，所以这数字是非常的大，而且是前面没有新出来的市场。那这里块哈，刚刚讲到这特许的东西，好，全世界没几个人，所以先进去的就先赢，尤其有在地的优势 ，ASP 价钱又比别人低，再加上跟政府有合作，所以这空间都会非常大。那当然获利也很好，因为每一年的 EPS 几乎都有7-8块钱的获利。那这还是没有加上新的东西哦。如果把新的加进去了，本来每一年就7-8块的获利，再加上新的加进来之后，那明年就上看1个股本的获利。那现在来看，本益比是严重太低了。所以高成长小股本加上别人进不来的东西，本来它的评价就会高，所以它合理就有大空间。那以这样来说的话，20倍以上应该非常合理啦。我觉得20到30之间是最合理、最合比，就基本上一定会来的本益比，所以它的空间自然就会拉得很大嘛，当然就很容易直接赚钱啦。那重点是你就要跟上来嘛。因为最重要的是，讲再多的股票不如你直接来赚钱，这样讲没错吗？讲再多不如你直接赚吗？我们最重要的重点就是要赚钱嘛。我跟你讲，或者一再告诉你橘子会涨等等之类的，我跟你讲这么多意思在哪？我讲这么多的意思不是叫你要来参加，我的意思是告诉你你要赚钱，因为该赚钱的时候你一定要锁定好一起来赚钱，因为你赚到钱后你就知道这样赚钱是一件多痛快的事情，而且有量有价，你要多少都有。所以还没有跟上的朋友，你试试看这个方式，你就会知道完全不一样。那尤其是标股要把握好了，好，所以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跟大家讲其他重点带回来。欢迎回到现场来。好，所以要恭喜大家，所有看节目的朋友都一起赚大钱。好，那尤其很多人打电话来呢，都非常的开心。因为很多人持续锁定节目呢，就发现，那么所有看节目的朋友呢，只要你看节目之后，你有照着做，你会发现几乎每一个人全部都赚大钱。好，所以要先恭喜大家，真的所有的朋友大家一起赚大钱了。那么一路创新高到今天呢，是118块钱再创新高。所以从76块开始是全部全面锁定，而且每天都跟大家说，所以涨的时候我跟你说，拉回时候我也跟你讲，那一共也没有多少的时间，但是你的76块钱已经一口气变成118块钱，76万变成118万，你已经大赚了42元，那么已经高达55个百分点，而且呢还在续创新高。所以我就跟你说嘛，那为什么很多人打来？因为大家很开心啊，这个超好买的嘛，对，有量有价啊，对，非常容易买啊，你绝对都买得到嘛，你也一定赚得到啊。所以我才说呢，一定要把握，因为你看节目都大赚，看电视都可以赚啊，真的，你所有看电视的人都赚大钱呢，真的都可以赚嘛。那当然你买的越多你就赚的越多嘛。那所以其实我才会特别在讲啊，很多人都很开心啊，大家都很开心啊，那尤其是资金大的朋友那更开心，因为他可以赚得很痛快，他真的可以买超多的，然后一口气就大赚。所以资金大的朋友买起来是非常非常的过瘾啊，真的可以大买哎，然后大买又随便赚啊，对不对？然后一路上啊，那虽然没有每天涨停，但就涨不停嘛，对不对？就是一路上去啊。所以你一笔资金下去，你会看到的是出来的是你看到的是出来的是一笔很大的数字啊，那个多漂亮啊！那不是出来那种零头一点点的、啊，是真的可以赚大钱啊，而且还是一路在增加哦，然后越来越多。所以我才说，其实你有时候不用想太多，你真的不用想太多。你想太多没有用啊！那很多人是东买西买，买了一大堆的股票，那或者想一大堆啊，那结果买了一大堆，后来你有没有赚这么多？如果你手上是100万的人，你有没有赚到50万？你有没有赚到50万？你最近有没有？很多人很忙哎，对不对？东买西买啊，那或者想了一大堆啊，但是你想了一大堆，到最后你100万资金的人，你有没有赚到50万？其实你根本不用这么，根本不用这么麻烦哎，你真的不用这么麻烦哎。你可以用最简单的方式，轻轻松松跟上来之后，就可以轻松赚，真的是42块钱55%，那么还在创新高哦，所以数字是一路累积那一路越来越多，所以你只要该买有买，该压有压，你只要都有跟好，
你没有发现其实你100万可以很轻松的直接就大赚55万吗？你可以这么轻松的直接就赚钱啊，根本不用想很多、哦、那你只要跟上就可以了，你只要跟上就可以了、啊、你100万就可以直接大赚。对，你有没有这样赚？很多人最近没有这样赚、欸、你100万有没有赚50万？不要说55万啊，50万有没有？很多人其实连二三十都没有、欸、那你不觉得超可惜？你其实就直接跟上来，你就这么轻松这么简单，你就可以直接100万，你就可以大赚55万。那更不要说你资金大的朋友，你资金再多一点的，那你都可以买得到，你也一定都有，你绝对不会有什么买不到等等之类的问题，绝对没有，你要多少都可以有哦。那你资金更大一点的朋友赚起来就更过瘾啊，因为你一千万资金的人，你下去之后，你是不是一千万就可以直接大赚？你一千万下去就直接可以大赚550万。如果你是两千万资金，那么你已经超过一千万，你已经大赚超过一千万了，已经超过一千万了，而且你都买得到，而且你要多少都有。所以我说你不用想的，不用想很复杂，就是这样嘛。有的人想太多哈、哦，那其实最重要的就是锁定标股之后，你就是直接赚最好赚的那一段。你记得我讲的哦，真的会不会赚大钱，最后就是决定在你有没有把标股锁定好之后，然后直接赚下来。你有没有直接赚那一大段？你就算头尾都去掉一点也没有关系，它要涨一倍的时候，要涨两倍的时候，你就锁定起来，你就赚那一倍，赚那两倍，你中间给你头尾去掉一点都没有关系。但重点是你可以买足，你可以赚够，你可以一次就把它赚饱，而且更重要的是波段的空间够大，而且涨得有道理，本来就会往上涨的，本来就要一路创新高。那你用那个方式，你钱多的人更好、欸、真的是更好、欸、你资金大更好啊，你可以赚很痛快啊，资金大朋友赚超痛快的、啊、而且全部公开说啊，全部都公开跟你讲，所以你可以很轻松的在里面赚大钱。所以我才说为什么这个方式你一定要试试，尤其现在又是已经11月底嘛，那12月的时候你先记得哦，你先记得一件事哦，最近这两天盘震荡其实是很好的事情哦，你先记得这个重点哦，因为在接下来马上接12月了，12月是会很热闹哦，因为12月份不止开始反映明年全新的题材，开始明年全新的题材，明年新的标股、哦、都在十二月会动。那十二月你也知道，到月底的时候又有法人的作帐嘛，所以十二月个股会非常非常强、哦、那尤其是新的故事，人家不知道的有爆发力的股票，明年那种大梦的股票，又有数字的股票，你要知道那个一发动起来都会很可观。所以你记得我说的，你就是把它锁定起来就对了。那你要怎么锁定呢？你锁定的方法很简单嘛，就是我讲的啊，你锁定起来的话，你就是该买的时候要买，该压手要压。那一开始进场的时候，你记得第一时间你一定要跟上，中间可以加码的时候，你记得你一定要加码，该买的时候你就是要买，反正你该买就要买，该压就压，你该买就买，该压就压，你就直接锁定标股起来操作，你整段这样赚钱，你绝对很痛快，你绝对会非常痛快的，绝对很开心的。就好像你到现在所有跟我一起的朋友，你都会很开心，因为你可以这么轻松的直接就大赚55%，然后还在创新高。那100万呢，你就已经大赚55万了，只要100万的资金哦，100万你就可以大赚55万，而且还没多久、哦、那更不要说1000万的朋友，你就是直接赚到550万，2000万的朋友你已经赚超过1000万，已经大赚1100万。所以我说你就用这个方式锁定下来的话，锁定标股之后直接赚大钱。那记得我跟你说的12月份会是最强的时候，因为12月份本来就是标股的天下，本来就是标股的天下、啊、你有经验都知道嘛，十二月份本来就是新标股最多的时候，尤其是明年有大梦的股票，明年又有数字的更强，对不对？数字又出来的更强，这种一次上去空间都会非常大，因为大家都没有部位啊，大家都没有部位，一开始往上的时候速度都会很快，所以你就把它锁定，跟我们一起全力来锁定。那锁定之后记得呢，你就一定该买的时候一定要赶快买。那现在是因为十一月底了，所以我才特别跟你说哈。那当然也是非常恭喜所有的朋友，大家一起赚大钱了。那么所以呢，我们要一起迎接十二月份新的标股大赚的时候了。那所以呢，1988今天呢是特别开放体验价给大家。好，这就是呢让你用最低最低最低的门槛，用最低的门槛直接来把握十二月的标股，一档就可以让你大赚的标股，一档就可以赚够。所以还没有跟上的朋友，来把握今天的体验价，记得把握新的标股，十二月份一起赚大钱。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